你可能不知道，这些执行最精密任务的医疗级冰箱，很多都是台湾三洋生产制造。现在，三洋电冰箱全面搭载最高级的冷藏科技，控温更准，用电更省，省电效率高达61%，电瓶全系列国家1级认证，用50年，坚持做最好。三洋节能电冰箱，台湾三洋。